明太祖朱元璋虽然出身低微，但在建立明朝后也不失为一代明君。可就是这样的一位英明之主，却狠心杀死过两个儿媳，其中原因又是什么呢？朱元璋一生共有26个儿子，按照惯例，这些儿子长大后都会被封为亲王，并拥有自己的封地，而他的儿子们迎娶的妻子也大多是开国功臣之女，其中鲁王朱谭的妻子就是晋国公汤和之女。这对身份显赫的夫妇却在封地胡作非为，常将民间7、8岁的男孩弄到宫中淹为宦官。可怜这些孩子都还是少不更事的年纪，就要承受这样大的痛苦，且因为是在自己的封地，鲁王夫妻认为没人能管，形势也越来越放肆，最后甚至到军中强行带走男孩阉割，以致兵士们将此事告到了朱元璋面前。朱元璋勃然大怒，下旨将鲁王剃为光头，将鲁王妃汤氏处死。而另一位被朱元璋杀死的儿媳，则是秦王朱爽的次妃，也是魏国公邓愈的女儿。这位次妃虽只是妾室，但很受秦王宠爱，也因此她养成了骄奢淫逸的脾性。据传她生活用度极其奢华，还屡屡虐待王妃和府中其他女眷。秦王甚至私造了皇后的衣服给邓氏穿，这一消息传到朱元璋耳里，引得朱元璋气愤不已，直接将邓氏赐死。这个超级大汉奸倾家荡产也要给日本买两架飞机，81岁枪毙时还高呼这一辈子值了，他这样究竟是为了啥？感兴趣的朋友可关注头条号探秘历史原创视频，在下方菜单栏往期风采中即可观看。